跟大家聊聊天啦哈，介绍一下自己的动作。没有知道是没关系，没有，我们每个都会一下。哦，我这个也是这样。好。你好，大家好。好，正确让人家认识一下。这里有几个见过。那我是李轩，学4班180代长。英文名叫 Johnny。学什么系的？学4班。好，什么系？化学跟电子。好。我是许涵宇，我是材料系。材料好。是不好意思，可以顺便请他们讲一下今天怎么会特别来听这个讲座。大家好，我是林英雄，是人社院的班长。人社院，他的人社院。大家好，我是林承庆，然后我是物理。物理。大家好，我是孙茂群，我是工业工程管理。大家好，我叫徐云。物理系。大家好，我是黄俊，我是经济系。大家好，我叫叶金硕，我是化工。经济啊。大家好，我叫朱元，我是电机系的硕班。那今天来这边的原因的话，主要是因为看到这个东西，因为现在除了能源有危机之外，其实资源应该虽然说还没有明显，但是也是蛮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怎么去再利用这些垃圾，把它再转化成可以回收的资源。对啊，所以就想借这个机会了解一下。放就你听回应我的。大家好，我叫白杨定，然后我现在是材料1、2，就是现在是大4这样子。然后之前就有在关注2人系的问题，所以说那时候就有听到就是台南社大的事情，然后就知道说就是因为看到讲者的名字，所以说才特别来。这个进来要进。什么系？我是材料系。材料系好，几年级？大3。好，大3好。很好，我们都有不同的系啊。所以你们今天听我讲了以后你们可以去思考解决方案，怎么解决啊？这个产业是包装的最漂亮的产业，也是最好赚的产业，也是最黑心的产业，这样你懂吗？但是所以。你们听我讲了以后，也许你们会有一些点子就是我今天会带给大家的就是那个我每次去演讲，人家都说我是那个，有没有看过那个看见台湾？看见台湾那个齐柏林，他是空军我是陆军，我是陆军的总队长，台湾很多的环境议题都跟我有关，有大案子都跟我有关2人机、台检、安顺厂桃园的圣美里这个大案子全部都跟我有关那我今天会告诉大家好多案例这个就在我们台湾这块土地上发生的故事那首先这个是我们共同获得的东西在小的时候都读过那个木偶奇遇记那这个木偶奇遇记其实我不知道各位还记不记得他说一个蓝色的仙子付给皮诺丘生命但是要将他证实自己是勇敢诚实的故事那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我们每一个人从小到大应该共同的信念诚实好，那我们先来看我们的绿色再生产业那这个资源再生产业这个很好听许可再利用有分了几个一个是许可的，还有一个是公告再利用，也就是说有些东西它是一开始废弃就变成产品的。我举个例子来讲，像中钢的转入式，中钢的转入式我们说这个是废弃物，但是经济部就认为这个是产品，因为它一开始就申请产品了，那
那另外是许可的，许可就是你来申请，我核准你。那这个通常是最大宗的当然是经济部工业局的，因为它的主管的那个各行各业太多了，像那个电子什么什么那个所有工厂都是经济部工业局管，所以最大宗的是在经济部嘛。那环保署也有啊，环保署是什么？最主要的是什么？文化炉渣的那些这个是它环保署最大的文化。它农业最大的是什么？猪粪猪尿还有一些厨余这个是农业部门管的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医疗部门医疗科技部那其实最大宗的当然都是经济部那我们在民国91年之后，在台湾就发生一个荒谬的错误。我把它称为荒谬的错误，为什么是荒谬的错误？因为照理说这个事业会这个可不可以再利用？照理说那个合作应该统一在哪里？这是环保署。照理说应该在环保署手上才合理啊。可是很奇怪我们就大部分就给经济部工业局。这个会产生一个什么样的矛盾呢？每次我们去台北开记者会，我们说这样的有污染，经济部工业局就这样讲，我只管那个产品出来有没有安定，至于它跑到哪里去那是环保署要追踪。环保署就怎么讲？环保署就说不是，我们不管产品的，你像我们那个7-Eleven买的矿泉水，对不对？那就是产品我们环保署有在管矿泉水吗？没有。所以产品要回到主管单位，由你核准的单位你要奠定管理办法。所以你会发现，我们的再利用就是在这样的一个非常混乱的一个条件之下它变成大家都互利益。到最后你会发现，全部的问题都没办法解决，都没办法解决。那有些是许可再利用，我等一下会跟你讲说它怎么认定说可不可以再利用然后有的是应回收的废弃物然后有的共同处理公平清那这个统称的叫做资源再生产业那我们知道我们那个家庭回收的家庭回收是算燃烧的而且我们家庭回收我们现在大概回收大概50几个人，大概54个人。那就是说我们家里的资源回收大概只回收大概54个人。那我们等一下讲那个事业废弃物这一块，你可能不敢相信有没有人可以给我猜一个数据？你们认为我们的事业废弃物再利用的比例会多少？工厂的废弃物16、20、18、30，答案5%，大家都猜得很低好，那我们先来讲一下说，再利用在什么时候跑掉的在民国2001年10月14号。10月14号，我们知道我们废弃物就是要依废弃物清理法，我们简称叫废清法。因为废清法里面有规定废弃物怎么处理可是，在91年的时候他去修订了废清法里面的第39条。这个39条被他修了以后，就是有些东西变成叫做资源回收再利用法。这个资源回收再利用法一出来以后就是说有些东西只要被许可，它就可以再利用结果这边如果被认定了以后，你知道它变成产品，就不是废弃物了。出来以后，它的产品它不是废弃物然后更离谱的是什么？它里面资源再利用法里面没有划这个东西。我们知道废清法里面45条、46条，它是有罚则、有刑责的就是你违法的时候你要负责把它清除依废清法要清除然后如果你真的是比较严重的，你可以判刑所以我们这个资在
竟然没有发者，没有行者哈，所以我们现在一直在希望说哈，这个资债法啊，这个我简称资债法，这叫会津法。我们希望这两个法律要合一啊。那后来环保署也同意说两法要合一的哈。可是两法合一的时候哈，我们民间就去提了一个民间法，环保署提了一个环保署的版本，结果在立法院讨论到第2条就没有交集，那就停在那里。好，那最主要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最主要我们认为产品要定义的。哦，什么是产品嘛？产品要有一些基本原则，就你失去了市场价值的时候，你不能叫产品。哦，第二个，你的产品如果到不对的地方，也不应该叫产品。哦，我们反是坚持这2条。第3个，我们大概坚持了3个。第3个就是说要有行者。哦，乱丢的时候要有行者啊。这个就是我们跟环保署就没有交集了。就讨论到第2条的时候就卡住了哦。好，这个是资债法跟那个会津法哦，所以大概从民国91年开始哦，你会发现我们就开始有所谓的再生产业了。好，那我们早期的时候，真的再生产业用途啊，我们要先看到它可以到哪里去哪哈。所以这些再利用的它主要是工程用途的哈，农业用地的工程天地材料道路的级配人工粒料、砂石粒料、混凝土粒料就是你可以加在混凝土里面，你可以加在砂石里面沥青里面水泥原料建材等等好，那农业用途的像有机肥然后有机栽种饲料土壤的有机质我们这里面有没有一个说可以进到天地材料？天在农业区里面的，这没有。好，那这个产业刚才你们都太小看它了最多只猜到30%你知道现在几%吗？81.22%，那你现在有没有帮我看？我们工厂出来的那些废弃物，竟然有81.22%是可以再利用的。我们家庭的再利用只有差不多不知道50几54的样子结果我们的工厂的废弃物竟然高达81.22%是可以再利用的。好，那这个当然很可怕然后这个单位是万吨万吨万、10万、100万、1000万这个万万、10万、100万、1000万好，那这个是事业废弃物申报量就是1800万然后再利用的量高达差不多1490万，这个是申报的量基本上都是我们实际的量会比这个还高。好，那你想想看我们的事业废弃物高达81.22%，是透过再利用再处理那这样子你看，就从91年说91年资债法出来以后，你看这个是真的是蒸蒸日上，那个亿元产值从249一直爬升到现在670亿。可是就像你们刚才不相信一样，那你就知道了，我们是阿猫阿狗都让它再利用，阿猫阿狗都让它再利用所以创造了到现在为止670亿的产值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废弃物再利用里面哪些的量最大那这个就是你们也许有材料系的，有什么系的也许你们可以在这边找到真正让它更安全可以使用的更安全那第1名当然是煤炭火力发电厂很多所以都是燃煤，所以第1名就是煤炭那再来就是属于炼钢的炉渣这个叫160万吨电炉电炉炼钢跟中钢是不一样的，中钢那个叫做一贯炼钢，
因为中钢是买铁矿砂基熔炼，那个叫一贯炼钢。好，那什么叫电弧乳炼钢？电弧乳炼钢是用资源回收的废钢去熔炼的。那我问你，哪一个风险比较高？好，我问你们，读化学的吧，读材料的，你们认为哪一个的重金属会比较高？再利用的嘛，哈，因为那个汽车压扁的那个上面都烤漆嘛，哈，而且熔炼的时候那个带凹性也多，然后重金属也多嘛，哈，所以我们除了中钢以外，所有在分布在全台湾各地的炼钢厂都是电弧炼钢，好，所以都是风险很高的。那另外，我们的废钢除了本国资源回收的废钢去熔炼以外，我们有很多是进口废钢。好，日本把50%的废钢卖给台湾，那你认为日本那么笨？日本为什么会把50%的废钢，他就卖给我们台湾了？好，那所以跟钢铁有关的炉渣这个不包括中钢的嘛中钢的还有很多的炉渣了所以第一名是煤灰，第二名是炼钢的炉渣是第二名那另外再来就是很多的污泥不管是比较安全的市场的、食品的、酿酒的、纸浆的纺织的污泥然后另外其实还有一块是也量蛮大的，就是文化炉的底渣文化炉烧完以后那些底渣那个也是再利用所以我们是所有的东西，几乎你可以想象到比较重大的全部都再利用。那你就知道说你会不会冒我干了那早期的时候，在96年跟这个行业有关的高雄就有283家，台南有146家所以还有台中。这3个地方，云林也蛮，彰化101家。那简单的讲，就是主要的都是在南部主要都是南部那所以第1名高雄第2名桃园，第3名台南市再来台中彰化，这是5大好，那我们再来看看那个整个再利用加速的变化。91年，我说91年才开始嘛它从这一排我们看风刀再利用的还有许可再利用的这个有206家一直爬升到103，已经爬到1350家了这个有62家，这里134家所以这个是主要的最主要是再利用这个2个加起来就收1400了那接下来讲完它的变体还有市场那么大接下来我们要开始来探讨从我们台湾的现场我们来探讨说这个再生产业型我打错了，永续环境还是那个化妆舞会到底是永续环境这个资源回收再利用让这些当一个循环材料，还是一个化妆舞会？你们真的是化妆舞会？我刚讲有一半的真的是化妆舞会了好，那你要知道这些产品到底安不安全我们先来看我们不管是环保署或者是经济部工业局它怎么认定它可不可以再利用？它可不可以可不可以再利用它是做溶出实验，不是测总量它是做溶出的实验什么叫溶出实验？就是酸碱，所以它是用pH 在5.多的醋酸去像你那个炉渣放到那个醋酸里面，看它有没有重金属可以溶出来，然后我们就定一个那个溶出标准，如果低于那个溶出标准，它就可以再利用了好，如果超标了那就是说你这个不能再利用了可是只要你溶出实验合格它就变成了，它就不是废弃了，它就变成副产品或者是产品有些是一开始就申请产品有些就把它定为副产品
哦，这个是用溶出实验哦。好，那我问大家哦，我们的土壤管制标准是总量还是种？土壤的农地的土壤管制标准，还有我们一般土地的土壤的这种管制标准是用总量还是用量？我就多讲得更白一点。彰化上个月不是说有55公顷是河迁灭土壤超标吗？我问你，它是总量还是总量？总量就是总量哦。我们的土壤定的是总量标准哦，可是我们它可不可以再利用是用溶出实验当标准哦？好，那这个溶出实验第一个问题就来了，我们刚才那个事业物质再利用的标准，等于我们废氢瓦里面有害废弃物的认定标准，这样不合理。两个标准认定标准是一样的，两个都是溶出实验的。废弃物有没有毒，就是去做溶出实验。如果超标的话，我们就认定为有毒废弃物。如果没有超标的话，就是一般事业废弃物。可是不管废氢瓦里面，就是不管你有毒废弃物还是一般废弃物，都要怎样清除，都要清掉，违反废氢瓦嘛，所以全部都要清掉了。好，只不过是有毒没毒有毒废弃物跟一般废弃物差别差什么？一般废弃物我们就到那个掩埋场，有毒废弃物可能要热处理或者要固化，所以一般来讲价钱会差不多5到10倍。就是你如果被判定为有毒废弃物，当你还要固化或者还要经过热处理的时候，你那个费用大概就拉上去了。你到掩埋场大概3500到4000块1吨，大概就可以出去了。可是你如果是有毒废弃物，大概是1万拉到3万，要看你的污染物是什么。戴奥辛大概要2、3万。有些那个汞也很高其他的有些可能1万多啦。所以我们台湾第一个我们一直在跟环保署抗议的就是为什么？事业废弃物可以再利用的标准跟有害废弃物的标准是一样的，也就是说，它只要在那个标准下面一点点，它就可以再利用了。可是它已经接近有害废弃物了。好，那所以我们来看说，这是文化炉底渣文化炉底渣，我们文化炉底渣是用溶出实验来认定的结果我们认定的结果说文化炉底渣可以再利用，可是。当我们用美国、德国他们也都是用溶出实验可是方法不大一样，就是设定的那个溶出的标准程序的方法是不一样的但是一样的就是台湾的炉渣、文化炉底渣拿去给用美国的方法做一次，用德国的方法做一次，用台湾的方法做一次，结果不会通过我们还是人家的这种还20到80倍、10到20倍2.5到12.5倍所以我们的标准是，虽然都是溶出实验，我们是相对宽松很多，好，那接下来刚才讲到说，有害废弃物认定标准跟可不可以再利用标准是一样的。第二个问题是什么？我们的煤灰、污泥、炉渣、焚化炉底渣都可以当工程天基材料或天地材料。那你当天地材料，你是不是就跟土壤接触在一起了？那为什么你不需要符合土壤的标准？这是个问题啦。你把它当天地材料，你就把它当土吧埋在我们的土跟我们的土接触了，就埋在一起了。那为什么你不用总量来管理，或者你添下去的东西没办法满足我们的土壤的标准？这又是另外一个问题那我的问题很简单那我们环保署或经济部管理会说，你看这个炉渣因为硬硬的，有点固化，对不对？所以它相对比较安全一点可是它
它相对比较安全一点啊。哎，你看这个就是一块那个被埋炉渣的一个场景啊。啊，你看这个是炉渣啊，这边，哎，好，那我让你看更详细一点。这一块是炼钢的炉渣，你看有这么大块的，还有铁架在里面的啊。好，大块的、中块的、小块的，那我问你，后面这边啊，经过车子压眼以后，或者风吹日晒以后变成这样很厚的时候，我问你，你怎么分辨炉渣跟土壤？哦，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争议点嘛。哎，当你有些变成混末了以后，它其实你没办法把它分辨出来啊，它跟土是接触在一起的啊。哦，那这个到底是要用土壤管制标准，还是做溶出实验啊？那你说要用溶出实验，好，那你先分给我看，你先把土跟那个炉渣混末先分开给我看看啦。哦，因为这里面有很多的争议性嘛。好，那刚才这些炉渣啊，这个是业务炼钢，跟资源回收再利用的炼钢的炉渣。这些炉渣啊，我们用总量啊，用 XRA5快筛一下啊，就是它的总量大概是多少？可以看到，铅啊，我们土壤管制标准是小于2000，农地要小于500，结果这个出来是1万。哦，那个砷啊，小于60，这个是675了哈。锌小于2000，农地小于600，出来说7万多了。好，然后铜哦，小于400，农地小于200，出来买1200多了哈。镍小于200，这个出来600，不输了哈。铬小于200，出来1128了哈。镉那个小于20，小于出来158。然后我们把这边有咖啡色的，有比较不同颜色的，我们就多取一点让你测一下。你看，几乎全面性的都离土壤标准很远，溶土量标准很远。好，所以当这些如果变成像混末状态的时候，它当然会带来风险啦。它会带来风险哈。好，那我们不但说认定标准只有用那个跟有毒废弃物的标准是一样的，就是大概就是这个标准可不可以再利用啊？看一下，总铅每公升4毫克这个是 ppm 啊，这个0.8倍等等的好，你看到每年至少检测一次带药性低毒性就是带药性检测一次，还有有毒重金属。1年检测一次，1年检测一次哦。那我让你检测那一次，我就当然也可以，特殊处理一下啊。我其他的呢？其他的它另外它有没有工厂一些有毒废弃物顺便夹带出来好，再来这个竟然带药性竟然是0.1那一克0.1那一克就是100个皮克100个皮克那我们的土壤管制标准是1000我们竟然在利用这些东西可以有带药性100，有100绝对有，为什么？集成灰因为集成灰才会有带药性所以这表示说你的集成灰是混在那个你的炉渣里面你的炉渣里面而且100真的是风险很高为什么？我让你看我们台湾的土壤管制标准不管农地反正我们只有一个标准，叫做1000皮克1000皮克那是我们看荷兰荷兰吊笼做的1个皮克诺龙的10个皮克瑞典敏感用途的就是农牧用途的10个皮克德国现在是5到40远程目标比较小然后德国说这个如果大于100皮克，如果是儿童乐园的土壤全部要更换然后住宅1000要更换所以外国欧盟都规定很严谨然后你测到多少的时候就要警戒的，什么都有那我一直跟农委会跟环保署说，我们应该依照荷兰或者是瑞典定一个农业的敏感用途我说10，你乘以2
是到现在为止啊，就是不愿意定，好，就是不愿意定啊。那在2009年啊，2009年啊，那时候的环境10大幸啊，第1名是八方风灾，第2名叫做炉渣鸭，好，就是戴奥辛鸭，啊，这个是我检举的，就是这里，这个是1万只鸭子啊，养了1万只鸭子啊。那这个最好玩的是什么？这个肠子环保署来检测以后，土壤多少？88公斤，88皮克了哈。你看这个是土壤啊，就加到炉渣嘛，哈，里面可能有混到戴奥辛嘛。结果这个88皮克的土壤啊，跟鸭子讲3个月哦，鸭子要卖出来在4个半月到5个月啊，卖到来可能变加姜母鸭，4到5个月哦。这个2、3个月，那个鸭肉已经食用标准了，戴奥辛啊，已经食用标准了。这个代表什么？用88皮克的土壤来养鸭子就有，所以回过头来，为什么荷兰它要定时？啊，人家定时是有原因的嘛，就是把风险降到最低嘛。结果我们明明有这样的案例啊。88皮克养出2、3个月，那个鸭肉已经5倍了，所以我一直要环保署要定一个那个说10皮克不行，那乘以20个皮克，可是我们国家就不愿意。所以以后你在报纸上不要听到说戴奥辛低于土壤管制标准内的种花叶，你还要看那个用途是什么。如果是农业的或养鸭场，那个可能。另外100多皮克都出事情了，可是因为他没有公告，他就只有低于土壤管制标准，我们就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合格嘛。好，那我们政府也时常跟你讲我们在利用的过程都有 GPS， 这句话是骗的都有 GPS 为什么它是我用炼钢的炉渣来当案例其他的也都一样就是钢铁厂的炉渣，这出来的时候叫做废弃物，然后废弃物就跑到一家再利用公司，像他们通常这个都是子公司像中钢的炉渣是谁在处理？中联炉石，中联炉石是中钢的子公司一样的，几乎每一家不管是电炉渣，它的再利用厂都是他自己出来投资的。好，那从这里到这里GPS， 因为跟着废弃物所要GPS 进来可是到这里以后他说通过了以后就变成产品了，所以产品就没有 GPS 了，所以这个产品到底跑到 A 跑到哪里A、B、C、D 我没照你就不知道了。所以他每次都是讲说我们都有 GPS， 就是骗台湾老百姓的为什么？我问大家，刚才你看到那个大颗的炉石，跟经过破碎之前才会变成小颗的，我问你们读材料读化学，那个值有没有变？完全没变只有大颗变小颗而已所有的那个它的化学性质完全没有改变可是大颗的时候叫废弃物，变小颗的时候叫做产品你说奇怪不奇怪大颗的时候有废弃物，小颗的时候变产品好，那这个产品就是可能跑到 A B C D 一直跑然后 A 再卖一直卖出去它是不知道跑哪里去这个很多田地铺路等等就不见了加在水泥里面这样就不见了好，所以接下来我们刚才讲了一下再利用产业市场那么大，然后有那么多东西全部都再利用接下来2009年的时候，《中国时报》跑来问我说：“黄老师，你现在最关心的台湾环境问题是什么？”我说：“炉渣王国。”我说事业废弃王国就事业废弃再利用王国所以接下来我让你们看我们台湾事业废弃真正的我说这个是党的传奇好，为什么是党的传奇？可是我们都是这样提着羊皮的狼
那我可以分好多边讲给你听啊。我们先讲再利用，就再利用厂商哦。好，我们先看混合底渣。混合底渣一年大概100多万吨，100万吨出头啊。好，那80%都是再利用，80%以上都是再利用啊。然后我们先看，然后我们看这个底渣啊，化学特性、重金属合金啊，各600啊，327啊。那我们知道各土壤能力在250啊。这铜刚才我们知道400嘛，那2000多、4600多了啊。然后台湾这个是各国其实都一样的啊。铅我们是在3470，这个是 ppm 啊，到6000多个 ppm 啊。锌一样啊，在4000到1万多个 ppm 啊。好，那其实这个都是，也就是说混合底渣是充满风险。那为什么充满风险？你想想看，我们垃圾又到垃圾车里面的东西，你就知道了。里面可能夹带了铅蓄电池啊，夹带着很多奇奇怪怪的东西都丢进去了。好，那我们来看日本啊，日本很严谨哦。我10年前就去看日本的混化炉，日本的混化炉哈，像他们那个塑胶袋嘛，塑胶哈，他们是没有进到日本的混化炉的哦。为什么？因为那个会提供氯磷，那个容易产生太阳能。所以日本的像那个塑胶袋哈，它是另外收起来，然后去清洗，清洗完以后，它又切成一片一片啊，塑胶袋就切成这样子，一片一片这么小料，它用掩埋的。好，日本是用掩埋的那个塑胶啊，然后切成一片一片，它这样就掩埋，它没有在垃圾就是混料里面烧这些塑胶的成分。好，那另外哈，水洗哈。也就是说，我们讲说啊，那个混合底渣如果要再利用，我们要把它水洗，水洗让它安定一点哈。可是水洗以后有一个问题啊，就是氯离子含量太高。那个混合那个氯离都上面9000、7000多啊，2000多哈。所以你说这个混合底渣把它弄成小碎粒的时候，你要当成什么一点就是氯离子含量太高。氯离子含量太高，如果变成键盘的时候会有什么风险？是不是你们就知道什么海砂物了？氯离子含量太高了，好。那我们对混合底渣管理其实是很松散为什么？它有分3类型第一类型那个也是浓缩实验嘛小于多少其实我认为最关键的是戴奥辛。戴奥辛第3类型的戴奥辛，可以到1000人。然后1、2类型是100嘛，100皮克。刚才我们说皮克，那是100皮克这100皮克是小于1000所以999点多那这些他们就拿去当再利用的用途砾料、基地、露体的田地材料然后低强度的回填材料然后第3类型就是那个戴奥辛1000的是用在基地或露体的天阻然后每一次要1万公吨以上1万公吨以上然后你就是一个基地或者露体去填那个混合底渣戴奥辛允许1000可是你记不记得刚才那个人家那个德国儿童热研究100对不对？然后也讲到说我们住的也要小于1000了好，这个刚才我看过了那个应该我们跳回来这一张让你看。那我们都会讲人家那个混合底渣，德国外国日本都有在利用可是你看那个日本它在资源化的时候它必须做什么？高温把底渣玻璃化，玻璃化就会变成凝固起来就稳定了，它1000多度那个我去日本看人家那个混化炉灰灰，用混化炉的那个灰灰集成灰还有像这个，他们都把它玻璃化，再变成像球叶玻璃一样然后再变成一
小颗一小颗的哦，他们这样来当资源材。所以我们这个都没有，我们只学到说，但人家外国都有那个再利用，所以我们都有再利用。可是人家外国，你看他还要做高温把那个底渣玻璃化，我们就没有了。啊，那这个其实这样子做哈，其实还蛮贵的，因为新台币1万啊2500到1万，所以对咱台湾哦这小哦，所以我们就没有啊，哦，他们把它玻璃化以后，他们是用在大陆沥青嘛。所以我们没有哈，我们就用在哪里？你知道吗？天地材料，我们拿天地了哈。然后另外一个哈，现在还有一个新的材料，叫做环保沙。环保沙哦，因为我前次追一个案子，追到最后他跟我讲环保沙，我都扔在那里，然后一直问哦，他们也都不敢讲哦，那其实就很好的底渣嘛。好，那你看这个是日本啊。日本就是说，它还经过高温处理哈，然后你看就是文化乳灰渣溶溶啊，这样经过溶溶啊，那我们没有经过溶溶嘛啊，好，那我们混老底渣哈，大概都只有的话都只有水洗而已，去水洗啊，因为混老底渣，因为它里面有很多东西啊，所以进去水洗啊，这个有些案例是像有些哈。环保局跟环保署1,600，所以那个一吨啊，所以2个加起来就3200。有些大概从2500到3200啊，大概不大一定啊，就是环保署跟环保局各出一半，所以一吨大概也2500到3200啊，3200啊。好，那如果你1块农地哦。添2万吨，就等于多少？3200万。好，那我问你哦，农地来填混老底渣，划不划算？新竹以北不划算，对不对？新竹以南绝对划算嘛哦。你知道混老底渣跑最多的跑到哪里？苗栗是最多的啊，还有其他地方也有啊。所以这个是我们检举的，这是在台61线这个是稻田四周围都是稻田他就买了一块稻田，然后就这里刚好填的这个就是混老底渣，再填2万吨，所以这点3200万。可是这块地是在龙井这块地有没有止土线？1000万没有，几百万而已所以。把这个丢到农地，当然来赚了。可是你看，因为旁边都是稻田，这混老底渣。好，接下来，你会看到这个。其实我如果旁边都还不行，我都还没写这些字你怎么看就看起来好像都很相似啊。有些颗粒物，有些粉末嘛粉末的颗粒物嘛我这个讲叫做有机土所以一般粗沙这个就是我们台南市的那个回莲沙这个还真像，你知道吗？这是海边的沙子我们把这个拿来拍照如果这个不大难看，你在路边看到这个，你会觉得是什么？沙子吧。所以只有我们像我们这种鸡婆的人才会说下车看看那个是什么就举一个样子拿回去了。可是我们仔细蹲下来看的时候，就发现这不是沙子，所以我们就把样品带回去车了。环保沙你看你用照相机细拍的时候，拍的很细的时候，你看就出来了，就跟沙子就不大一样。远看的时候很像，对不对？细看的时候不一样了，对不对？这个它这个环保沙，其实这个是混老底渣叫什么？水这就环保沙。对，这个环保沙。因为这个环保沙，我们去测重金属的总量因为它这个重溶出时间都不同，
啊，就是低于那个溶出标准，所以是副产品的，但是申请为副产品了。结果你看这锌哦，3900哦，这个超标3倍呢，1492呢，那个我们测了好几个，你看全部锌跟铜，所以这个有一致性哦，铅、锌、铜都很高了啊，还有铬也有哦，那这个叫做环保砂。然后啊，现在这个用在哪里？跟工厂下水道工厂，可以铺这个进去。好，那问题是什么？你知道吗？莫拉克的时候，你知道我们有多少沙子吗？11亿吨的沙子。哦，在水库里面，在河道上面呢，有11亿的沙子，吨的沙子哦，就是存到你存了水产，你别这是没办法，就是拿出来就很多地方都可以用的哦。啊，我在想，为什么我们有干净的沙子，我们要用？那这个就买起来，好，就后来就都买了啊，都买了。好，那你相不相信？像这种沙子一定有用在建筑，一定用在建筑嘛。所以你也听懂，起码这防水也好，都好，现在的房子有一个特色，都是要做防水，没有几年以后就要开始做防水围墙。这个里面最主要的应该是这个，包括我一直没有证据啊，因为就没有人拿那个沙子那个，我怀疑那个合意住宅，新北是不是有合意住宅？不是都裂开吗？我怀疑那个用这种公厕所啊。好，那好来。这个是，看，这个，它这个砂石场对吧？好，大家细点，砂石场有没有人有异议的？对啊，我也相信是砂石场。结果没想到，我们有环保团体手痒，用小飞机场，你知道拍到什么？哇，这个呢，对边啊看砂石场，上面看下去，这更传承了嘛。刚才我拍照是从平面上拍的，它可能有10层楼高的，结果从空中看下去，假的，给它砂石场给的，这个应该是普通的。所以外口看镜头啊，你过会砂石场，结果内底拢掺那个文化有底渣。这个不是产品吗？产品为什么要剥夺产品？我的问题很简单，砂石是你说文化有底渣是产品嘛？你申请为副产品嘛？为什么你的产品它来要躲起来呢？你看怎么看呢？你怎么看都不相信，砂石场嘛。可能就是这个砂石场，结果小飞机上去的时候，不是啦，砂石场是外面那一层石头而已啦，里面全部都不是啦。那你就知道我们现在怎么玩怎么玩再利用啊？所以当你小飞机下来拍到影片的时候，你真的是都 care 哦，怎么是假的哦？外面看起来像砂石，里面怎么会变成这样子哦？出去那个《天下》杂志到今年还去了，我有点忘了。就《天下》杂志有一集叫做《失控的高科技会晤》那这个里面就讲到说，还包括台积电台积电的那个污泥都跑到再利用公司，也有再利用公司没有处理，就出去了。那天下杂志去访问的时候，他说我们可以处理污泥的再利用公司有27家，结果有10家设计不好，占年产量的30%那这个一定是比较保守。如果是这样子，一定有1半以上是没有处理好。
广播出力的处理啊，哦，所以他们都玩什么游戏？过水啊，过水啊。那我们的污泥哦，哎，有机污泥嘛，有一些是无机污泥嘛，哈，像那个 IC 产业哦，有些是无机污泥哦，然后还有一种是叫做污泥混合物嘛，它都有编号哦。好，那这些污泥哈，有机污泥其实有机污泥是比较容易处理，就是热处理。热处理让那些可能含有一些氯的啊，或者含有一些挥发性的破坏掉以后就是，但是那种东西就是土壤会失去它的生命力，一定要得处理嘛，然后可是这个就很难处理啊。我问你，无机性污泥就是还没有重金属，怎么处理？热处理有没有用？没用吧？热处理有重金属的去热处理没有用。有重金属的只能做什么？固化。固化的啥？行道砖嘛。那个关的行道砖的什么空心砖去堆个，堆个是处理无机性污泥的做在那里嘛。污泥混合物嘛。所以你看他们就讲这个我们去做砖块呀、人工补材呀、污泥混土的那个泥土的添加料添加水泥料中层这种一半的中层的熟料而已可是我们讲说你这个都是产品嘛，都是可以用在这样子嘛可是怎么会跑到环境里面呢？会跑到我们的河川旁边呢？会跑到我们的农地呢？会跑到我们的渔温呢？好，那我就讲《天下》杂志报道的其中一家，就是这家，这有名的环保科技园区里面，光鲜亮丽，看起来就光鲜亮丽好像一个高科技厂台积电的污泥都让它处理这家叫新敏科技。这家新敏科技他说这个不管是城市或事业会区的污泥经过干燥、燧化、造粒、烧结成型就把它变成一个低补材因为建筑的土木用砖等等然后它处理有机污泥、无机污泥、污泥混合物全部都有看他说他们都把它烧了以后，高温处理以后变成补材。现在问题来了是什么？知道吗？天下杂志就是报道出来以后，台南市环保局就驻场3天，24小时驻场，就是让它都全开嘛，让它驻场。结果让它驻场以后，发现它只能处理的量是多少？5760公吨。可是他一个月收多少？1万多，13000。收了将近2倍的量。好，那你只能满载而归的时候，只能处理超过6000。结果你收了1万多，那你就知道他们在玩什么游戏了。就是车子开进来，盖章，就开出去了。好，然后那时候爆出来了之后，然后就委托了。就没有处理中科的污泥车进来一吨污泥是3500块一车进来多少？700块，简单几十吨的车过来700块，2700块都没有处理，就是至少现赚6万多，除了车子的费用以外，其他全部都赚了。那他就委托了好多家金生科技等等，他就跑到水上乡、云林古坑高树乡、口湖乡湖兴乡就跑出来了。就给他再来就一吹就再丢了反正你也抓不到人了然后这个是彰化湖兴乡的然后是嘉义水上乡的然后这个丢最多了，丢在哪里？高屏溪因为高屏溪大树南河堰上游你看还丢那么多。这里后来那个台南地检局查这边有7万吨7万吨7万吨我找到1吨3500这个碳杀氢的3000乘以7就是2.1亿。
完全都没处理啊，去工厂收的污泥出来，他没有处理破水，然后就把它河边，因为都没有人，开始乱流，丢完以后，他收到多少？不法利得，应该说不法利得，2亿，2亿。所以这嘛是假啊！嘿，你说你是在利用公司啊，你要把它变成人造土材，结果你都是跑到农地，跑到河边嘛，台中，台中我们从高速公路上看过去的时候，就发现这个颜色不对啊，所以我们后来又找到路就进来了。这家标榜你知道吗？82年是全省第一家合法的气土厂。简单讲，这家就是什么？土资厂。好，那什么叫土资厂？我们想象中的土资厂就是，可能有几个嘛，像建筑、水泥，破碎后的利料再利用，那个安全嘛，那个嘛，再来就是什么？你要挖马路、高速公路挖出来的土方，那我先放到土资厂，如果你们要填土，再卖给你。照理说就是这么单纯吧。好，结果我们来看这一家第一家合法的气土厂，我们进去的时候，原来都是4月份基本，就是一方面土方那也是假的有些是真的是泥土实际上很多你看都是4月份基本。不一样，4年会经过，各种颜色都有啊。这个是桃园桃园有一个地方叫做中庄调解池，就在这里中庄验证，这里画这里，跟这里调整池，这个调整池当时大概在90度还是2010年。2011年的时候，因为那时候有台风，所以他们水利署就想说我们这里来建一个调整池，就是储一些干净的水。如果那个台风来，那个就像现在那个如果浊度太高的时候，这个可以供给差不多下游大概300万，然后1个礼拜的用水量。那时候的设计是想要设计一个池子可以蓄300万1个礼拜的用水量。结果没想到来到这里，一刮下去，全部都炉渣，还有建筑工地。我们炉渣夹带建筑科技吧，这个是那时候去下去，你看这炉渣，有些都在表面上。这个只有一家砂石厂，叫做信泰砂石厂。我觉得真的是无法无天。我要进来的时候，我们车子要进来的时候。进到大汉溪大汉溪的河畔我们要进到我们的大汉溪竟然要经过关卡，有人在那边守卫，信泰砂石厂的员工，结果挡住我们不能进去，后来我们叫那个北水局的人过来，北水局的人过来要北水局的人带我进去，水利署的人带我进去结果进去里面都是这个，所以这些全部都是信泰砂石厂做的。好，那这个是什么？早期在河边盗采砂石，盗采砂石完了以后，埋炉渣跟建筑进。那这是今年我们今年我们又去到哪里？这一块围起来这里现在你看这边有很多炉渣这个在动这个因为它这边要当中庄调解池，可是里面有炉渣所以它现在要先把它清干净。从2011年已经清了4年，还没清完结果你看这个什么的，这个都是信泰砂石厂，是说从早凌晨3、4点一直到隔天5点，砂石之后络绎不绝，拢撒进那里来然后就到这附近，其实这附近都一直填土看这个一台一台的进来进来以后。你有没有觉得这些是正常的？白色的红色的黑色的，什么色都没有。然后我用那个长筒的望远镜去拍这个抓着，
散嘛，就是这土刮起来呢散掉，然后再土抓起来散掉，我看起来可以找到。你看哦，里面的各种颜色都有，然后环保团体跟水利署跟那个桃园县的环保局检举都没有用，他说不愿意来看看这里面到底有没有问题。可是我们看这个图的就有问题了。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车子的图？已经到了1点多了，从早上3、4点到5点，到5点了，就一直到。好，那这个是高雄的大树下这以前也是大采沙子的坑洞。这个大采沙子的坑洞它现在去是埋了很多的各式各样的废弃物还有电路板，还有这个污泥，好，这个污泥我们取这个污泥来检测的时候，这个污泥有什么？这个污泥